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哈，像刚才编到这个地方，尤其是像下拉式选单，那生日到底运作会是什么样子？很多人会觉得说，哎，那我现在都没有，我这样子也不知道到底效果对不对。那没关系，有时候编到一半，你真的想要看看效果如何，各位可以看一下你这个旁边有一个叫做查看即时表单，有没有？你编到一段程度了之后，你可以按一下查看即时表单，这时候你就可以看到我原来我刚才放的这个背景现在这时候你才看得到。然后呢，有没有？这边还会出现一个星号必填，我特别提示你然后呢，姓名、性别，所以你看假设我尝试选性别，我就可以选，那生日呢，我就可以去怎么选呢？我下拉，很贴心，它是可以去选，比如说呢，我要调年份，调年份的话，它这个应该还有更方便的选择OK， 不错，你看它还可以年，它可以这样子跳，有没有？这边我按一次给各位看，年怎么选呢？你这里下拉之后，它这样子看起来是1个月的。那你怎么调？因为你要调1个月1个月去跳到你的生日那一年，很花时间，所以你只要按上面，有没有？就到这个以1年来看的，然后这时候你就把它往上拉。好，随便我就随便选1年，比如说1982的随便的6月8号，好，随便，这时候就可以选。那当然，如果整个问卷做完了。不过我发觉它怎么漏了一个？有，在这里。喜欢的水果，你看，刚才有同学提到一个问题，问得很好，就是说怎么能够在编辑的时候，怎么知道它到底是我刚才到底是设单选还是复选？看这个图形，圆形的是单选，方形的，像这个是方形的，是复选。OK， 那我们想。这个即时表单还好，我们还没有到达我们真的要做网购嘛，我们还没有做网购嘛，所以呢，我们要做一个是可以让大家去填网购的。等一下还有一个，其实应该照理说，我们还要再增加一个电话，比如说呢，我再增加一个项目，新增项目。那电话各位觉得应该用哪一个？电话觉得应该是用哪一个？其实呢，电话还是要用单行文字。OK， 用单行文字。所以呢，比如说呢，我这边就打电话。那如果呢，有些人电话会打得乱七八糟，我建议各位，你可以做一个说明文字，你可以这边打，格式，你可以打格式，然后希望大家打，比如说0912，然后3456778，中间加减号。为什么要希望各位打这样的格式？而有些人如果今天万一人家打的格式是类似这样0912345678，会有什么不同？等一下没关系，这个等一下我再跟各位讲。我们填了问卷之后，到时候再跟各位说。我们只写这样子，人家真的不遵照我们这样打，他一样接受。这只是我们希望大家看到，我们打电话尽可能大多数人都能够打这样子，我们比较不会有问题。希望各位是打这样子。然后呢，接下来假设设为必填，也按完成。好，然后呢，电话应该也要放在生日底下。然后接下来呢，我再来新增一个项目。比如说呢，新增项目有时候我还没选它，有时候它没有选好，它又是单行文字。不过没关系，这个都可以改的，这里还可以改。我现在想要是说，假设我现在网购的，叫做奇异果。好，比如说奇异果1箱，
我用1箱的好了，1箱500元，您需要几箱 ？OK， 然后各位猜猜看，你觉得用什么会比较好？你这里看到的东西，我这边不是有这边可以下拉吗？选这些，各位觉得用什么比较好？一般来说，大家会常用到的还是单行文字居多。但是呢，单行文字有一个缺点，万一今天人家突然打了一个英文字，你可能就很难搞了。所以呢，单行文字是我们一般预设会用的。那但是我们来尝试看看，叫做以数字表示程度。不过通常以数字表示程度，这个一般来讲，它的作用通常不是在这个地方啊，但是用在这个地方，我觉得还蛮好的。这个东西以数字表示程度，通常是用在人家问卷，比如说你今天对这一场的演讲满意度如何？1代表非常不满意，2代表不满意，3普通，4满意，5非常满意，通常是这样子的。但是没关系，我们倒是可以用这样的方式。但是呢，你还是最好说明清楚比如说呢，你虽然这里如果你预设只有1到5，那人家最多只能订5箱那当然呢，如果你希望，因为你这边它有受限嘛，它不是说让你可以无止境的，所以呢，你最好是让人家写说比如说最多可填10箱好了。好，假设最多可填10箱，那你就把这个1到5这边，你把它增加到10 ，OK， 就有1到10。所以各位有没有看到，我可不可以编到11啊？不行嘛，它不能到11。所以真正说实在话，这个以数字表示程度，它的用途并不是真正在这里的。但是我觉得，如果你今天是网购，要网购几箱，是要数字的。这种东西，人家绝对不会填错。假设设为必填，完成。好，那就这样子。好，所以呢，我们可以查看即时表单，来看一下。不过等一下我要把它移到上面来，因为这个应该等一下我要把这个问题改一下。但是至少，比如说他今天想要奇异果1箱500元，要是9箱，我就选9，然后就可以送出去。那等一下再看，我现在回到编辑，所以这个应该移到上面来。我们再增加一个好了，刚才我们增加了电话跟奇异果，我再增加一项。假设呢，你还要网购的东西是，等一下一样，我就用以数字表示程度。然后呢，假设我现在要网购的项目，假设是现在柚子好了，那个柚子1箱假设800元，您要订购几箱？好，这边也是一样，我就是一样，就像上面写的，最多可填10箱。好。然后呢，也是把这个地方下拉，选10，然后假设，可是它这个有一个坏处，也可以领，太好了，因为我们也要改一下，有些人他可能奇异果跟柚子，他只要订1个，所以一定要有人可以让人家选0嘛，所以待会我们再来换成0。好，假设这也是必填，完成，然后呢，把它移上来。好，奇异果我也改一下，我让它可以0到10，完成。好，所以呢，你看我们现在增加了一个是电话，奇异果1箱500元，你需要几箱？
柚子1箱800元，你需要几箱？然后从0到10，0到10。OK， 好，如果你这个都是 OK， 我们可以查看即时表单，然后你可以看看对不对。我们差不多网购的，现在是简单的做到这。当然，这个地方你比较喜欢的水果有哪些？这个感觉这个题目比较不好。如果我要改，我说实在，我会改成说，你希望以后可以网购的水果有哪些？你希望以后可网购的水果有哪些？应该是这样子会比较好完成。所以这样子就感觉就像是你现在目前要发起的一个网购，姓名、性别、生日、电话。好，现在因为我们这一次的网购只网购2种，帮忙统计2种的东西，然后你希望未来还可以网购哪些东西，然后各位可以看一下即时表单，看有没有正确。我们等一下会再往后面，所以请各位增加3个以及修改1个，可以吗？来，请各位做一下。